我们介绍下一个乐团。好，下一个要为我们带来演奏的乐团是我们的 Happy Bell。好，对，就是家属，对不对？也是我家长家属。好，然后我们是成立两年，他们是成立两年的西罗在地乐团。乐团成立以来，他们走向了斜杠人生。斜杠，平常他们是上班族，他们是一般的工作者。那现在，平常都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忙碌。那假日的时候，他们就会转换他们的身份，成为街头艺人，一起团练、表演。那他们秉持着对音乐的热忱与坚持，走向了音乐之路。那接着带来的曲目是《霍元甲》以及《潇洒走一回》，加上《凡人歌》主曲。好，我们听听看观众的掌声，来，掌声催泪。大家好，这广告两个拍波拍到大声，光看到李元甲的讯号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西罗在地的乐团，我们是 Happy Bear， 我们成立两年多。然后我是西罗新社贵高啦，他是我们塞雷定来。其实我们还有一个 Keyboard 啦，我们 Keyboard 今天因为十分钟而已啊，所以说我们把我们的那个今天要唱的曲目先录起来，然后等下用播放。我们的 Keyboard 是住在修嘎当啊，所以说我们真的是我们西罗在地，也有到我们那个西罗的那个。在大桥那边有唱过歌这样子，然后希望今天带来两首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专心另一个，剑花难测，时时想着，随着一团无灵的炙热，想着你是月亮过去，记着你勇气，洗过的回忆，我记得你，骄傲的活下去。哦哦哦哦哦机会也在待准着，身着装备的身份微笑着，牵上谁的地又如何？只看个我背上无的，我的去得了的，却那何处正是虚名一个？江湖难测，谁是强者？谁正义团无灵的资格？笑着。
来。